何哥咧係一個有情有義嘅人，咁啊呢個人真係，同埋係每一年嘅過年年初一，我必收到個電話，佢打嚟同我恭喜發財，因為講係一個人嘅，嗰個張學榮哥哥。咁因為呢個周星馳咧又嗌另外一個天價啦，好似1500000，咁我就俾咗佢。咁我諗埋套片可唔可以慳啲咧？因為哥哥都係貴噶嘛，咁我就換咗個吳鎮宇。點知到開鏡嗰日，哥哥打電話，喂你跑街嘅時候恭喜你。我嚟幫你客串，係冇收過我一毫子，量度幾大，好多人就好唔開心。哇！我當時真係好內疚，我點解唔揾佢？十幾二十次，在短短半年裡面吧。然後我記得有一天，我那時候已經是完全是一個駐唱歌手了。然後突然有一天，不知道走了什麼運，同一天裡面。第一家餐厅我唱完之后跟我说，张卫健下个月你先休息了吧，暂时不能再来了，没有理由。会炒鱿鱼吗？炒鱿鱼。第二家第三家第四家同一个晚上跟我说不能再来了。然后最惨的是同时间连我白天做杂志社打工的不能再来了，他倒闭了。这时候我就想说正倒霉，同一天所有的工作完全没了。然后我在晚上又没事，我就想起了，哎，打个电话给张国荣吧。张总，我们一次打去，麻烦你张国荣啊。我是的，我从来没有试过是我是的，每一次都是他的供人用人听电话，每一次都是说他不在的嘛。但是我是，然后我想说，要不要挂断？要不要挂断？然后我那时候我就没挂断，结果我就说，我是你的粉丝，我之前在一家杂志社，那个表上面看到你的电话，然后我也是唱歌的，然后我现在在唱歌厅的什么什么，跟他聊聊聊，他也不挂，他在听我讲话，然后聊了大概40分钟吧，然后聊完之后他就说，我觉得你呀、现在有点像我以前少年时期的我的遭遇。李小田他们在一个餐厅喝东西，你过来吧，我让我看看你的外形，如果你的外形好的话呢，我就帮你看有什么机会可以帮到你。真奇怪，打过去电话能够有这样的邀请啊。是的。你不紧张他不怕吗？他不怕。你问过他吗？我有问过他，我记得那时我问过他，我说你不怕我吗？说我怕你干嘛呢？你不会把我吃掉，而且我现在约你明天出，也不是我们两个人，是很多人，我跟一帮朋友在那边，然后正好李小田也在那边，让他看看你吧。真是奇遇啊。对，然后第二天我就果然去了，从那天开始呢他就认识我了，然后他让我那边，我记得有人弹琴的酒吧，然后呢他让我上去唱首歌给他听一听，他说你说你唱歌的吗？我从来没听过你唱歌，然后我就唱了一首《风继续吹》给他听，听完之后他就觉得，他说好啊，我帮你。